鱼腥草搭配雪梨，万能的配方，你花8个亿都买不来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百变小厨房。鱼腥草和雪梨非常常见，但很多朋友不知道它们有什么用处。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个98岁老中医的做法，解决了家家户户的烦恼。首先准备一把鱼腥草，加一点点食盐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水要把所有的鱼腥草完全淹没起来。接着用你发财的小手轻轻地抓洗。折耳根和鱼腥草是属于同一样东西，一般情况下鱼腥草是长在地面上的那一层叶子，而折耳根则是我们鱼腥草下面的根茎部分，长在地里，因此它比我们的折耳根叶子部分要脏许多，表面有大量的灰尘，甚至还有一些虫卵残留等等。所以说呢，洗的时候一定要加一点食盐，浸泡后搓洗干净。而鱼腥草它又是低热量药食同源的一种食材，含有特别丰富的营养以及活性成分。如果你买的折耳根比较干净，用清水、盐水这样搓洗几下就可以了。不太干净的，我们还需要把上面的根须理一理。洗干净的折耳根放到菜板上，将折耳根上面坏掉的、烂掉的、不好的部分掐掉不要，上面结比较大的地方也给它掐掉不要。鱼腥草有一股像鱼腥一样的气味，很多人都不爱吃，但是对于我们四川人来说可是最爱。它里面含有特别丰富的鱼腥草素，对身体的好处花钱都难买。全部摘洗干净后放入到小奶锅中。接下来处理一下雪梨，准备一个拳头大小的雪梨，将雪梨加水清洗干净。梨的品种很多，但是我们今天要用到的就是这种的雪梨，因此呢，不要选错了。雪梨比起其他的梨，它的外皮更薄，水分更足，营养价值也更高，并且所含的热量也相当的低。洗的时候突然发现这个雪梨后面有一点点坏掉的地方，用刀削掉不要。接着再将雪梨从中间对半切开，1分为4，然后把中间的果核去掉不要。雪梨的梨皮里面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以及其他营养成分，所以呢不建议大家去掉，直接将果核去掉即可。接着将梨改刀切成块状的大小根据自己的喜好来定。雪梨吃起来清甜多汁，是很温和的日常水果，润肺补水助消化，大多数人都能吃。里面所含的膳食纤维可以促进肠道蠕动。切好后把它和鱼腥草放在一起，接着加入2块黄冰糖，适量的清水，水要把所有的食材完全淹没起来。盖上锅盖，开大火，把锅里面煮开之后，继续煮上20分钟的时间。时间到，揭开锅盖，咱们的雪梨鱼腥草水就煮好了，香气扑鼻而来，里面的雪梨被煮至酥软，汤汁变成了这种的浅黄色，鱼腥草的营养价值也已经完全注入到了水中。趁热将所有的食材和汤水全部盛入碗中。吃鱼腥草，吃雪梨，喝里面的汤汁。雪梨这样做过之后，可以去除掉其中一部分比较寒凉的性质，而且呢，秋冬干燥或者是现在刚入春季，很多朋友总觉得嗓子不是特别的舒爽，那么此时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汤煲来喝一喝。平时经常加班熬夜的朋友也可以试一试。那么我们喝起来也非常的简单，这个梨呢可以直接吃，来给大家试一试这个梨里面的味道。这里面梨的味道，先吃一块比较小点的，吃起来有一丁点的酥脆，一点都不费牙，比直接吃梨要好吃很多。而且这个汤也特别的好喝，基本上喝不出鱼腥草的味道。所以说如果你平时不喜欢吃鱼腥草，但是又感觉嗓子不是特别舒服，试了很多方法都没解决的，你可以试一试咱们的一个鱼腥草雪梨的做法。吃里面的折耳根，吃里面的雪梨，喝里面的水。
一段时间之后你就能收获满满了。喜欢的朋友赶紧收藏起来吧。这里是百变小厨房，那么咱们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